你说城市里面那种花个100多万买的那种3平方，哪有这种房子住的舒服啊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外面那个在那个县城里面买的那种鸽子楼，那种3平方，哪有这种房子住的舒服啊？兄弟姐妹们，我给大家，如果你从下面看上来的话更漂亮。你走到下面来看这个，看这个风景。你走到那个位置来看这里的话更漂亮。房间就不去看了啊，看一下人家客厅就可以了。为什么叫客厅呢？客厅就是来客人的时候在客厅待的东西。为什么叫房间呢？用房间去看就不合适了嘛。报废3轮车。没点关注，点个关注啊，兄弟姐妹们啊！今天没有点关注的，点一个不要钱的关注。好像呢。站最上面看一下。啊？最上面看一下。这个下面看一看，可以走，看一下我们就准备撤了。啊，这里是用来干嘛的？啊。今天是卫生间，还没有砌好。啊，这是卫生间。哎，这里提出来呢，抓到这里还没搞好。哦。这里还没过技术。哦。这块地应该不是你的吧？啊？这块地是你的吗？啊对。这一块。就外面这块。不是。这块不是你的是吧？如果是你的那。这里是分有树的。啊？这里是有个粉在这里呢，有个墨在这里。推拉门啊，原来有那个，这规模挺大的，是挺大的啊。下面一条路。还没有搞好嘞。这里我自己做的。自己做是什么意思？到时候搞好了之后你。哦，不是自己设计做的。自己设计的啊，这个花了点功夫，这个设计哦。要动了一下脑筋哟。搞得漂亮。搞漂亮。是挺漂亮的呀。你如果到外面到这里来看一看，这个房子更漂亮。从这个位置来看这个房子啊。大古街。那你从这个从下面那个位置，从那个位置看上去的话更漂亮。这里呢，一棵迎客柏吧，人家是迎客松，他家是迎客柏。这是风水树啊，发财树。反正他家我特喜欢啊，我觉得这样搞的就非常非常漂亮了。在农村搞这个房子就特别漂亮。收大果街，我们撤喽。12点半，刚好也差不多啊。对，错落有致。那我就走喽。你走了？我走喽，我下次再过来喽。你这个东西太多了，你拿去。啊，不多。哎，你不要。不多。啊，不值什么钱，我充点宝在那里，我从后面走算了。跟你讲，不要，不行。这个不值啥钱嘞？不要。不值什么钱，一点小心意啊，一点小心意。我不要了。没事。
哎，你吃饭算谁包吗？